我选择第二宝大学是因为它是一个非常好的大学，它的法律排名曾经居荷兰第一名。我喜欢第二宝大学是因为这边的学术范围特别好，然后就是师生关系也比较融洽，我觉得这点跟国内还是有很大不同的。我最喜欢的是这个学校的教育体系，它跟国内是不一样的，它有小班教学和小组作业，对我的语言和我的小组合作能力有很大的提高。我最喜欢这个大学的这个学术氛围，因为在这里你可以无拘无束地做自己想做的事情，学自己想学的。之前我在美国上过学，上过大学，然后跟这儿相比的话，我们有更多的那种小组活动，然后而且我们的小组活动大多都是国际学生，所以你可以交到更多的那个国际朋友。在美国的时候基本上活动范围就是中国朋友居多。我觉得所有的中国学生到国外读书最大的困难就是语言问题，哪怕雅思考得再高，但是你上课的专业词汇量和反应能力是明显不足的。而对于我来说，如何克服呢？就是我就促使自己去跟不同国家不同文化的人去交流，在交流当中呢，你首先学会了他们的文化，也提高了自己的英语。学校给我提供了很多机会，比如现在我在跟荷兰的水利局有一个合作的项目，通过这个项目我了解到了很多就是关于荷兰政府部门怎么运作，还有当地公司是如何运作的，所以我相信这些对我未来找工作都会有很大的帮助。我们学校经常会有一些那个公司的高管然后过来给我们讲课，然后我觉得这个是你去了解不管是公司啊还是你这个行业，都有很大的帮助。我在这边交到了很多国际好朋友，然后我们有时候也会聚在一起，然后做各个国家的美食。这个呢就是我的房间，我们有独立的卫生间，然后我们学校提供的宿舍呢是五个国际学生住在一起，然后我们每个人有自己的卧室。这是我们公用的厨房，我们每个人都有自己的橱柜，然后冰箱、炉子、微波炉还有烤箱。在我的娱乐时间里面，我愿意跟我的朋友参加一些当地的娱乐活动，比如说二月的狂欢节和四月的国王节，活动气氛非常好，而且有的时候会和我朋友一起出去旅游。除了出去旅游之外，在空闲时候我也喜欢去学校的这个体育馆，学校的体育馆有许多先进的设施，比如说这个跑步机啊，这个滑雪场以及游泳馆。我现在呢是在欧洲最大的一家管理咨询公司，然后我的职位是高级经理。我的第一份工作呢是通过校园招聘找到的，那么我的建议就是给想在荷兰有一份职场经验的同学，就是一是多留心这种关于校园招聘的信息，第二点呢就是跟你的教授呢要多交流，因为他们也很多人脉可以帮助你。荷兰呢虽然是一个不大的国家，但是它有很多大公司给大家提供足够的实习和工作机会。那么我的建议主要是三点，第一点呢是找一份自己感兴趣的工作，第二点呢就是一定要学会怎么样跟人打交道，虚心向同事学习，第三点就是不要害怕犯错误。